摸摸羊啊，走新羊。大哥，你太棒了！五中的选手嘛，手机五期开通了一下。呃，不同的年纪反复，就是有描心窝子。我我可以再进一步，一步换牙，看一下是否上进，是否回应。倒不用那么对自己。我在里面穿秋衣就是因为、哦， 我没有刻意的转型，我觉得就是始终要付出，然后回报总是会来的吧。嗯。《五场大拷问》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杨洋,洋。带给了我很多迷途女孩。嘿嘿然后呢，我也就是再接再厉，再努力，演一些更好的角色。嗯、可以吗？ 我有点着急，就是导演还有编剧的能力真的很棒，而且导演也很会拍。你有看到粉丝的留言吗？看到一些虎狼之词的时候，你内心话是什么？和我自己在看剧本的时候一样，然后也是很很很激动啊，就是那种挠心窝的感觉。戴金丝眼镜的造型，它是非常出圈的。这个造型是你自己设计的吗？造型是编剧老师顾漫。 因为想让就是整个戏有更多的一些造型的变化嘛。半永久，我尽量吧。可我可以单身以一辈子，可不可以换杨洋拍一辈子偶像剧？你怎么回应他倒不用那么对自己，我觉得。 我和顾漫其实我们关系也挺好的，然后没事我们也会打游戏，呃，比如说看到一些有趣的评论啊，他也会给我发，然后呢，我们俩也会在那分享。那你最印象深刻的评论是什么？他给呃，不同的年纪反复、啊。爱上杨洋。那你本丝第一次看到这个反应是什么？其实我第一反应是为什么是反复呢？挺开心的吧，然后看到这些评论。百搭是我和谁都百搭，对吧？ 就比如说，其实演于途这个角色，因为他是一个航天设计师嘛，然后我也去了上海八院，我去体验生活。我觉得其实为了想要就是更加的能够感受到这种航天人的这种他们真正的这种工作室的一些状态嘛，去感受一下，然后也会让自己尽量去贴合这些人物。嗯，我觉得《且是天下的》造型什么的，我也觉得就是比较的。 也会不一样一点，因为我也很有有几年没有去演过古装戏了。我觉得大家其实也是有些期待是在里面的吧，嗯。我《特战荣耀》这个烟破月呢，就是他是一个从小就是被爸爸训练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小兵王吧，然后到部队中呢，也是呃会有自己就比较侧侧耳图的一面，然后呢就是他比较性格比较比较刚，嗯。 因为我之前当过兵，就我其实特别想挑战，就是说去演一个部队的戏，然后去能够展现自己另外的一面吧。就不要说这种部队的这种军人的这种坚韧感，以及他们这种这种力量感，我喜我我挺喜欢的啊。就是如果这部剧播出了之后，大家把它定义为一个转型之作的话，你会认同吗？我没有刻意的转型，对我只是觉得就是。 哪些戏、哪些剧本、哪些人物人物是吸引我的，然后我就去尝试去挑战。就是你会担心自己的付出回报不成正吗？我不担心，我觉得就是始终要付出，然后回报总是会来的吧。其实戏这个东西就没法去说这些什么，要等着等着什么回报。我觉得就尽到自己最大的努力去做好这个这个你所所演的这个角色的这个人物就好了。之后的评判交给观众们，嗯。 这种趋向就是杨洋的作品会越来越好，但是随之他的流量也会越来越少，你怎么看待呢？我其实这几年的话，我对我自身而言会逐渐的把节奏放慢下来，希望能够，呃，让自己慢慢的沉淀下来，去演好每一个角色。然后这几年也是基本上一年就演了一部戏。然后其实我离就是比如说离大家的生活啊，比如说一些支持我的人，还有粉丝们，还有观众们，就会稍微的远一些。 我那个时候，我觉得就是其实处在那样的一个一个角色中，也是我自己的一个挺幸福的一件事儿。快问快答，要也快播完了嘛？最近在忙些什么呢？我最近吗？在跟你采访。这三十八岁的余途就是很受大家欢迎。有没有幻想杨洋三十岁会是什么样子？形象上应该还是就这个样吧。 就应该也不会怎么变胖吧，我觉得我会尽量的去控制自己吧。就因为大家都很羡慕，就是为什么杨洋的发际线这么稳定？哦，发际线大家都不用担心啊，可以去植发的。你会选什么？第一个是白切黑幕后大反派，第二个是大智中飞行员，第三个是荷尔蒙爆棚的金光头运动员。我会选择白切黑。嗯，觉得就这种角色会比较有挑战吧。 然后我也会选择，呃，飞行员，因为飞行员其实是我小时候就有一个梦想，是希望自己能够成为一个飞行员。冲浪速度感觉也提升了很多。武器中浪选手嘛，手机武器开通了一下。我要去比较，就是看到比较好看的梗。哈哈，最近看到一个梗，就是什么高质量男性啊。 真的很冷，真的。嗯，我在里面穿秋衣就是因为太冷了。但但但是不穿秋衣，他们也看不到什么呀？不是吗？对，就其实穿不穿秋衣跟好像没有什么太大区别。感觉不一样。哦。平常聊天的时候比较的表情包？我自己聊天的话会用呃小动物的，猫猫狗狗。 就是我看到很多表情包，就是就不同的字。那如果给一个填词，会怎么？中国真棒。嗯,嗯。杨洋,洋语文课堂开课啦！我们有一个填词游戏，然后你就是在横杠上填上你愿意想填的词。杨洋什么什么？这是花钱就能看到的吗？杨洋啊，这是花钱就能看到的吗？ 可以吗？OK，下一题吧。好嘞，Round Two。鱼图什么什么，杨洋,洋不屑的哼了一声。姿势要拿捏到位。鱼图在说虎狼之词，杨洋,洋不屑的哼了一声，哼。可以吗？请为考生杨洋,洋打分。